阿根廷球員賽後展示福克蘭群島橫幅，引發政治風波。阿根廷球員在世界盃準決賽擊敗英格蘭後，於球場內展示載有福克蘭群島屬於阿根廷字樣的橫幅，在英亞兩國之間引發嚴重的政治外交風波，令本屆世界盃賽事蒙上濃厚的政治陰影。利申道、馬丁尼斯及盧斯素高舉橫幅，向看台球迷揮手示意。此舉明顯觸犯世界盃賽例，當中第34條第3款明確規定，球員在賽前、賽中及賽後均不得展示任何帶有政治性質的信息或口號。英國商務大臣彼得基爾形容這一行為完全不恰當，並直指其為公然嚴重違反賽事規則，敦促國際足協對事件展開徹底調查。唐寧街發言人亦回應指，世界盃可能不屬於英國，但福克蘭群島肯定是英國的。英國對福克蘭群島的主權承諾永遠不會動搖，任何後續行動均屬國際足協的職責範圍。自由民主黨黨魁戴維更呼籲，要求展示橫幅的阿根廷球員被停賽，不得出戰本屆世界盃決賽。阿根廷曾在2014年對陣斯洛文尼亞的友誼賽後展示相同標語，其後遭國際足協罰款。今次事件預料同樣面臨紀律調查。阿根廷副總統韋拿魯爾賽後在社交平台發文，形容這場勝利意義深遠。這不只是一場普通的比賽，令事件持續發酵，在國際政治層面引起廣泛關注。這場政治衝突的根源可追溯至1982年兩國之間爆發的一場歷時74日的領土武裝衝突，共奪去超過900名人士的生命，其中包括649名阿根廷人及255名英國人，至今仍是兩國關係中最敏感的歷史傷痕。施紀賢促國際足協查阿根廷隊不當行為。英國首相施紀賢支持由國際足球總會調查阿根廷球員在世界盃4強擊敗英格蘭後展示涉及福克蘭群島主權訴求橫額的事件。英國首相府表示，施紀賢支持商業大臣彼得可以要求國際足球總會調查是否有人違反相關規則。施紀賢當時正乘坐火車前往烏克蘭，展開任內最後一次海外訪問，期間收看這場世界盃4強賽事。阿根廷星期三在美國亞特蘭大以2-1球擊敗英格蘭後，部分球員高舉寫有馬爾維納斯群島屬於阿根廷字句的橫額，當中使用阿根廷對福克蘭群島的稱呼。阿根廷將於星期日決賽對陣西班牙。被問到施紀賢會支持哪一支球隊時，首相府發言人表示，首相祝願兩隊決賽表現順利，尤其祝福西班牙。至於施紀賢對橫額事件的回應，發言人表示，世界盃冠軍或許不屬於英格蘭，但福克蘭群島毫無疑問屬於英國。英國立場始終沒有改變，群島前途應由當地居民自行決定。英國對福克蘭群島的承諾亦永不動搖。發言人又表示，更廣泛而言，是否採取進一步行動屬於國際足球總會職權範圍。而今屆世界盃整體賽事十分精彩。英國政府一直認為政治不應介入足球運動。商業大臣彼得可以較早前接受英國廣播公司訪問時表示，有關橫額公然違反足球賽事不得涉及政治活動的規則。他指出，世界盃其中一項核心原則就是政治與足球必須分開處理。事件現時應交由國際足球總會跟進，並期望總會展開全面調查。首相府發言人其後證實，施紀賢支持彼得可以敦促國際足球總會展開調查的言論。國際足球總會發表聲明表示，按照一貫程序，獨立紀律委員會正評估賽事報告，並審視相關情況，再根據紀律守則決定是否採取進一步行動。歐洲足球協會過往亦曾就類似事件作出處分。2024年，西班牙球員洛迪及艾華路莫拉達在慶祝歐洲國家盃決賽擊敗英格蘭奪冠期間，高唱涉及直布羅陀主權的口號，其後被歐洲足球協會判罰停賽一場。至於英格蘭在4強大部分時間處於下風，外界質疑領隊杜曹是否應考慮去留。首相府發言人表示，有關問題應由英格蘭領隊自行決定。發言人表示，杜曹及教練團帶領英格蘭打入世界盃4強，期間與墨西哥及挪威等球隊交手，奉獻多場令人難忘的精彩賽事，並認為球隊無論場內還是場外，都充分代表英格蘭精神。外界賽前已預料這場4強賽事可能再次觸發福克蘭群島主權爭議。1982年，阿根廷入侵福克蘭群島，引發戰爭，造成超過900人死亡。阿根廷近日亦指控英國皇家海軍軍艦本月由福克蘭群島前往智利途中，未經許可駛經阿根廷領海。英國政府否認有關指控。首相府發言人表示，英方早已通知阿根廷政府，皇家海軍軍艦於7月5日至7月8日期間，按例前往智利執行後勤補給任務，支援英國南極調查工作，運送維持南極科研所需的重要物資及補給。發言人強調，皇家海軍一向完全遵守國際法。軍艦由福克蘭群島前往智利期間，採取在兼顧行動安全及天氣因素下最直接可行航線，以確保物資準時送達。福克蘭群島政府亦發表聲明表示，
對阿根廷足球隊利用世界盃4強勝利展示涉及主權爭議的橫額感到失望。雖然並不感到意外，更指出這場比賽本身與福克蘭群島毫無關係。聲明又表示，1982年阿根廷武力入侵群島，令不少居民至今仍留下創傷，因此阿根廷球員展示有關橫額，對許多福克蘭群島居民而言尤其欠缺敏感度。福克蘭群島政府希望國際足球總會履行將政治排除於體育之外的承諾，並按照相關規則對所有同類行為作出制裁。回顧英格蘭準決賽負阿根廷。2026年世界盃足球賽，英格蘭在亞特蘭大準決賽以1-2落敗於衛冕冠軍阿根廷。賽後各界對英格蘭領隊杜曹的戰術部署提出嚴厲批評。英格蘭在下半場第55分鐘由哥頓率先破門，取得1-0領先。為球隊其後即陷入被動保守的戰術框架，逐漸失去控球權及中場主導。阿根廷在落後形勢下逐步提升攻勢，令英格蘭後防承受極大壓力。中場球員費南德斯在第85分鐘遠射得手，將比數攀平1-1。隨後拿達路馬天尼斯在補時階段一劍定江山，以2-1反超晉級決賽，令全場英格蘭球迷心如刀割。杜曹在英格蘭取得入球後未有即時調動，堅守4-4-2陣式，為球隊卻越踢越退縮，完全放棄控球主動，最終演變成一面倒的被動防守局面。杜曹其後相繼換入干沙、奧懷利及潘恩，令場上多達5名後衛同時出陣，為防線仍無法抵擋美斯的精準傳送及阿根廷前鋒的持續衝擊。前英格蘭球星連尼加在播客節目中直指杜曹的戰術部署完全令人費解。他強調若要採取深防策略，就不應讓球史上最偉大球員美斯在右路享有大量空間，毫無阻截地將皮球一球接一球傳入禁區。前英格蘭中場高爾亦指出，英格蘭在入球後控球率只得12%，清晰反映球隊陷入因恐懼失敗而完全癱瘓的負面心態，無法保持積極的進攻主動性。前英格蘭後衛里察是在英國廣播公司擔任評述期間，於賽前不久獲悉父親林肯不幸突然離世，令人深感惋惜。但他仍堅持完成直播任務，事後在社交平台撰文深情悼念，表示父親是他一生中最引以為傲的最大支持者。杜曹戰術部署與選兵策略遭抨擊，各界深度剖析出局因由。英格蘭在世界盃準決賽出局後，各界對領隊杜曹的執教及選兵策略作出全面深度批評。多位球評人及球迷一致認為，杜曹在組建球隊時過於保守，刻意排除多名具備突破性創造力的球員，令英格蘭陣容缺乏變化性與不可預測性，最終自駁手腳。史密夫明確表示，杜曹在關鍵時刻選擇消極保守，試圖以1-0優勢守至中場屬嚴重判斷失誤。奧雲直言退縮至本方禁區並非勇氣，甚至嘲諷業餘球隊亦能做到。英格蘭的問題根源在於球員極度恐懼失敗。尼維利指出，阿根廷的攻勢轉換關鍵早在杜曹換人前已顯現，顯示問題不僅在於換人時機，而是場上球員未能自行解決問題。隊長簡尼承認球隊領先後只顧守城，而非爭取第二個入球，這種被動策略在頂尖賽事根本無效。高爾補充稱，英格蘭自入球後便陷入集體恐慌，導致自亂陣腳。而查積爾卡則指阿根廷換入攻擊球員後，英格蘭完全陷入被動無從應對。針對選人策略，球評人批評杜曹刻意棄用阿諾特為根本錯誤。雖理解其戰術考量，但阿諾特具備的獨特進攻能力無法替代。其60碼穿透直傳對阿根廷具備牽制力，明奴全場幾乎無上陣機會同樣令人費解。他作為陣中唯一能在壓迫下細膩控球推進的中場，本應是球隊最迫切需要的棋子。杜曹帶上軒達臣並讓他先於明奴上陣，被視為錯誤的人事決定，間接質疑了球員的自我激勵能力。杜曹選擇昆沙而非其他更具質素的球員，顯示選兵邏輯存在問題。有球評人引述當年史高斯被逼踢左路，讓謝拉特與林柏特同時出戰的歷史，指球隊失去中路控制核心的錯誤，似乎在杜曹執教下重演。他放棄技術細膩的中場，選擇多名體格型球員，令球隊缺乏中場控制力。評論員重申和頓本應入選，以發動精準傳球打破防線。杜曹的決策最終令英格蘭因缺乏變化而自食其果。英格蘭球員個人表現評析及球隊整體狀態回顧。英格蘭在世界盃準決賽對陣阿根廷一役，多名球員的個人表現備受廣泛關注與深入評議。簡尼在整場比賽幾乎毫無存在感。評論員朗尼形容簡尼基本上只是在世界盃準決賽旁邊進行了一些輕量有氧訓練。這一評語一針見血地道出了他在大賽關鍵場合屢發揮失色的職責。簡尼的體能狀態在比賽中明顯每況愈下，在場上幾乎對比賽毫無貢獻。而杜曹未有果斷換走他，亦被視為重大的戰術失誤。
比寧咸在比賽初段展現出十足鬥志，但最終仍無法帶領英格蘭扭轉頹勢。在比賽尾聲關鍵時刻未能及時封堵費南德斯的遠射，錯失了阻截入球的機會。哥頓憑藉入球留下了值得銘記的世界盃時刻。整體表現積極，在整場賽事中一直保持衝勁，試圖向阿根廷門將艾美利安奴·馬天尼斯施壓。史賓斯在第57分鐘作出一次神奇俯身鏟球攔截錫美奧尼，被認為是他在本屆賽事中最出色的一幕。但英格蘭後防在比賽後段完全被美斯的精準傳送及阿根廷前鋒的立體衝擊所壓制。門將比克福特在球隊需要控球放慢節奏之際，多次選擇大腳長傳，令英格蘭失去寶貴的控球權。這一決定被認為加速了球隊的最終潰敗。中場賴斯及安達臣則被形容為被完全壓制，在阿根廷中場球員麥亞里士打及費南德斯面前顯得力不從心。後二者的技術素養及跑動質素在比賽後段明顯凌駕英格蘭整個中場陣容。英格蘭足球總會力撐杜曹至2028年歐洲國家盃。英格蘭足球總會在世界盃準決賽後明確表態，繼續支持杜曹執教，並料他將帶領球隊出戰2028年本土歐洲國家盃。這位現年52歲的德國教練，在2024年11月接替修夫基出任英格蘭領隊。今年2月已與足總簽訂延伸合約，直至2028年，並表明有意在英國主辦的歐洲國家盃中繼續執掌帥印。英格蘭足球總會行政總裁馬克·布林漢姆在喬治亞州的失利後發表聲明，對杜曹及全體球員的付出給予高度肯定，並向在美國及英國各地的球迷致謝，感謝他們在整個賽事過程中給予球隊無盡的支持。杜曹本人在賽後訪問中坦承，球隊在入球後未有延伸優勢，並承認球隊愈來愈消極，但同時表示暫時無悔，亦指在比賽結束後，場外有8萬名教練都以為他知道更好的解決方法。有球評人分析，自2018年以來，在歐洲國家盃及世界盃的合計場數中，只有法國贏得比英格蘭更多的場數，而在世界盃比賽中，只有阿根廷及法國的整體勝場數超越英格蘭。客觀成績其實並不差，但球迷對英格蘭遲遲未能拿下任何主要錦標愈來愈難以接受。評論員指出，英格蘭現時最迫切需要的是重新檢視中場選人及整體戰術體系，思考球員選拔上的優先次序，以確保未來在關鍵大賽中不再重蹈今次覆轍，白白浪費出色的前場人才。杜曹表示對領導英格蘭出戰2028年本土歐洲國家盃充滿期待，雖然現時仍難以展望那麼遠，但他已明確表明有意繼續執教的決心。阿根廷準決賽逆轉表現及美斯本屆賽事卓越貢獻。阿根廷在2026年世界盃準決賽的表現，充分展示了衛冕冠軍超凡的韌性及臨場應變能力，令全球球迷嘆為觀止。在落後1-0的情況下，阿根廷領隊史卡朗尼在第73分鐘相繼換入蒙迪爾及迪保羅，大膽增兵中場及前線，令球隊面貌煥然一新，攻勢節奏明顯加快。史卡朗尼其後再度出手，換入岡沙利斯出任左翼，進一步豐富前場衝擊手段，而英格蘭對此束手無策。美斯在本場賽事後段逐漸掌控全場，多次在右路獲得球權後精準送出助攻，包括2個直接導致入球的傳球，協助阿根廷在短時間內連進2球，完成精彩絕倫的逆轉。費南德斯的第85分鐘遠程射門直接將比數攀平1-1，繼而拿達路、馬丁尼斯在補時階段一戰定江山，以2-1完成驚天大逆轉，令亞特蘭大全場球迷情緒沸騰。麥亞里士打在第76分鐘的頭槌更是擊中門柱，顯示阿根廷在最後30分鐘的壓迫力極為驚人，英格蘭後防幾乎完全無法正常應付。評論員指出，費南德斯在此前曾有3次未受有效封堵的遠射，阿根廷亦曾多次從同一位置傳入禁區，更2度擊中門柱及由比克福特作出精彩撲救。英格蘭允許對手重複同樣進攻套路卻毫無應對，正是最終落敗的直接原因之一。美斯在本屆世界盃為阿根廷包辦最多助攻及入球，以39歲之齡成為史上最年長出場世界盃決賽的外場球員，徹底締造歷史偉業，令全球球迷嘆服。英格蘭球迷及各界人士對落敗的反應與回應。英格蘭在世界盃準決賽不敵阿根廷後，全國球迷的反應充滿遺憾與失望，但亦有不少聲音認為球隊已盡力而為，能夠晉身4強已屬難得。英格蘭對阿根廷的世界盃準決賽，在英國廣播公司的直播吸引了高峰達2400萬名觀眾收看，平均收視人數亦高達2210萬名，成為今年英國收視率最高的電視直播節目，並創下自2021年歐洲國家盃決賽英格蘭不敵意大利以來最高的電視直播觀眾紀錄。在曼徹斯特的25歲球迷盧卡斯·克拉柏姆表示，
他對英格蘭能走到這個階段已感到欣慰。球隊本屆賽事的整體表現令他滿意，並指英格蘭在季軍爭奪賽還有一場比賽可期待。30歲球迷雷切爾喬治則坦言比賽結束時情緒失控，忍不住落淚，但他仍表示會繼續欣賞決賽，並改為支持西班牙。另有多名球迷在卡斯爾菲爾德廣場外聚集，感嘆球員本屆賽事的投入程度值得讚揚，應獲得英雄式的迎接，並表示球員們應該為自己的表現感到自豪。評論員指出，不少心理學角度分析認為，英格蘭球員在取得領先後陷入的恐懼心理，正是令他們如此脆弱的最根本因素。這種求穩心態令球隊失去了主動進攻的積極性，最終自食其果。本屆世界盃決賽將由英國廣播公司及獨立電視台同步直播，加比洛根將主持英國廣播公司的決賽轉播，為這場萬眾矚目的終極對決擔任主持。西班牙強勢擊敗法國晉身決賽，與阿根廷爭奪世界盃冠軍。西班牙在世界盃另一場準決賽中表現強勁，以令人信服的方式擊敗法國，晉身將在新澤西州舉行的決賽，準備迎戰阿根廷，為本屆賽畫上最終篇章。西班牙主帥迪拿富安迪在更衣室賽前向球員作最後鼓勵，表示球隊正面對世界最強陣容之一，但同時強調我們是世界上最好的球隊，充分展示對球隊能力的絕對信心。中後衛古列拿在更衣室中高呼多麼精彩的演奏，充分道出西班牙全隊對自身表現的無比自豪，亦彰顯這支球隊高昂的士氣與凝聚力。西班牙費利佩國王隨即致電迪拿富安迪，向球隊表達賀意。球員們在更衣室中隨着牙買加風格的音樂載歌載舞，氣氛十分熱烈，展現出一支充滿激情的勝利之師應有的風采。中場球員奧莫賽後感慨地說：一切都是命中注定，我們從亞特蘭大出發，最終在紐約終結，顯示這批球員對自己的命運有着強烈的使命感，充滿自信。多位評論員指出，鑒於英格蘭在亞特蘭大比阿根廷發揮更佳的表現長達約1個小時，外界普遍認為西班牙在決賽中將以大熱門姿態迎戰阿根廷，唯在美斯領銜的情況下，任何預測均充滿巨大變數，令決賽前景更添懸念。西班牙自2016年以來，一直是歐洲國家盃中贏得場次最多的球隊，是次晉身決賽更進一步鞏固了其在世界足壇的領導地位。